西！大嫂，轻点儿，你快把我的脑门擦掉了！妖怪！我好歹也是尊寿星，你怎么说扔就扔？木头怎么会说话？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别怕，把我送到青蓝山顶上的福源寺，我不会亏待你。青蓝山30多里，还要过河翻山，我不去。我给你10两银子。多少？10两，一文不少。10两银子。秋娘，别再给我抓药了。旧账不还，不能再赊。娘，先生说再交不上书费，就不让我念书了。你怎么知道我缺钱？我还知道你婆婆昨晚又咳血了。你去过我家？没有，但她这2、3日内还会犯病，再拖下去未必醒得过来。你胡说！她是不是胸口发闷，一到夜里就喘不上气？送我回福源寺，我给你10两银子，还能给你婆婆留一线生机。你真能救她？我从不拿人命开玩笑。好，我送你去。你若骗我，任你劈了烧火。别让人知道我会说话，尤其是胡老三，他已经盯上你了。谁在那里？大嫂，麻烦已经来了。秋娘，你收拾这些做什么？替人送样东西去青蓝山，送到了能挣10两银子。青蓝山30多里，山路又陡又险，你一个女人去送什么？人家急着要，我天亮前走，办完就尽快赶回来。不许去！10两银子再多，也没有你的命值钱。可没有这10两银子，您的药怎么办？石头的书怎么办？这个家又怎么办？娘，怎么比昨晚还重？她的病已经拖不得了，这2、3日内若再犯一次，怕是熬不过去。你真有办法？只要我及时归位，就能替她续命。娘，你去哪儿？我也去。不行，你留下照顾奶奶。我能背水，也能给你带路。娘不是去玩，你跟着娘反而不放心。这是我给赵爷爷放牛挣的，娘，你拿去买吃的，别饿着。嫂子，借你根针。哟，这是要出远门？去青蓝山送点东西。王嫂，明日劳你帮我照看石头。一家人说什么劳不劳的？别信他。什么声音？石头在自言自语呢。嘘。沈寡妇怀里藏着什么？我不知道，不过我刚才好像听见她篮子里有人说话。走，跟上他。船呢？船呢？昨夜被大水冲走了，你要过河，还是回去吧。大爷，我有急事，能不能找条小船？这水连牛都能卷走，壮汉下去也活不了。那有没有别的路？上游有座木桥，可绕过去至少多走40里。我能带你过去。大爷，您先忙，我歇一会儿。
真有神通。快走，只能撑一炷香。把我扔到对岸，你自己先跑。我答应送你过去，就不会把你丢在半路。沈嫂子，你藏的东西果然不是普通宝贝。沈嫂子，这么巧啊！你们怎么过河的？自然有我们的办法。倒是你，一个寡妇跑这么远，怀里还藏着东西，干什么去？给婆婆送药。药怕什么贱人？拿出来瞧瞧，说不定我还认识。不用你们操心。别这么见外，山路不安全，东西交给我们保管。你干什么？松手！我还以为是什么宝贝，原来是块破木头。这里刻着延寿2个字，雕工也不一般，说不定是个老古董。还给我，这是我答应别人送去福源寺的。一个穷寡妇也配拿这样的宝贝？我穷不穷与你无关，穷人也有尊严，答应别人的事就必须做到。把我还给他。他说话了。会说话的木头才值钱，送到县城大户家，少说也能换几百两。胡老三，把它还给我，我婆婆还等着我回去救命。你婆婆的命关我什么事？胡老三，你确定要带我走？不就是一块木头吗？你还能咬我？我不会咬人，不过拿过我的人都要付出一点代价。胡老三，快起来！我说过，不属于你的东西不能拿。摔不烂是吧？我把你带回去，用斧头劈了烧火。放我下来！快放开我！大仙，都是胡老三干的，不关我的事儿。明明是你说他值几百两。刚才是谁说要把我劈了烧火？大仙，是我嘴贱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该向沈大嫂道歉。沈嫂子，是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欺负你们孤儿寡母，我也不敢了。放了他们吧，给个教训就够了。他们刚才那样欺负你，你不恨？只想把答应你的事办完，不想害人性命。他要把木雕送去福源寺，山上肯定还有宝贝。那就继续跟着他，刚才这笔账我也要讨回来。怎么会没路？再不过去，今晚只能留在山里了。把竹篮放下来，我送你过去。就这只篮子，装2件衣服都嫌挤，还能装下我？
坐进去。阿玛尼巴魅红，这也能飞？能，但我刚才分合惩治胡老三法力所剩不多，篮子只能带一个人，也不能装太多东西。东西太重，必须扔掉一些。食物也不要了。我饿一顿死不了，我婆婆不能没有药。我的法力撑不住了，把我扔下去，减轻重量。我连命都敢押上，还差你这点重量吗？再不放手，你也会掉下去。我答应送你到福源寺，就不会把你扔在悬崖里。到了，我们过去了。木雕，你醒醒，你醒醒！福源寺就在前面，你不能现在出事，你不能现在出事！你醒醒，不是说送到福源寺就能救我婆婆吗？你本来就是块木头，我还能摸出气不成？不管你是死是活，我答应送你到福源寺，就一定送到。大嫂，你抱的是什么？一件旧物，能不能让我看看？不能。50两，把那东西卖给我。你知道里面是什么？一尊会说话的木雕。不过他现在已经没动静了，对吧？他都死了，你送上山也拿不到10两，不如收下50两，回去给婆婆治病，还能供儿子读书。他有没有命是一回事，我答应过他又是另一回事。你别不识抬举！再动手，我就喊人了！50两都不肯卖，这木雕背后肯定有更大的宝藏。那就跟到福源寺，把宝藏一起抢了。木雕，福源寺到了。大嫂，别进去。为什么？庙里有人。里面是谁？进去吧，该来的躲不过。把我放到供桌前。这神像怎么和您一模一样？大嫂不必害怕。您是？我便是那尊木雕中的真灵。多年前，一个贪心道士想偷走神像卖钱，用邪术将我的真灵封进木雕，投入河底。封印之下，我虽能使用少许法力，却无法独自回到福源寺。那为什么非要我送？只有在自身困苦时，仍肯守信行善的人，才能带我越过封印。沈大嫂这才明白，河水、恶人和悬崖不只是危险，也是一场考验。尤其是那50两银子，你家那么缺钱，却没有卖掉我。我答应送您回来，不能因为钱多就反悔。你已经过了最后一关。寿星老爷，我不要银子，求您先救救我婆婆。
药能救你婆婆，钥匙能打开属于你的谢礼。谢礼在哪里？村东老槐树下，但在回村之前，千万别让胡老三和马费看见钥匙。若是被他们看见呢？你家还会有一场大祸。沿着松树林一直走，有条近路，能让你少走10几里。您不能直接送我回去吗？我怕婆婆等不及。善缘能替你指路，却不能代替你走完所有的路。快去吧，她还在等你。娘，奶奶快不行了！顾郎中，我娘怎么样？费吉入了里，怕是熬不过今晚。你们准备后事吧。妈，你不是说会救奶奶吗？能救。寿星给了我一颗药，说能救娘。什么寿星？来历不明的东西怎能乱吃？他现在受不得半点折腾。给我。老人家，这药吃下去可能当场没命。秋娘不会害我，她拿命换回来的东西我吃。奶奶，脉稳了，胸口的浊气也散了，这怎么可能？秋娘，你平安回来了。娘，我回来了。你也活下来了。嫂子，这把金色钥匙是哪儿来的？一件旧物，不值钱。神灵给的东西可以拿，但必须用在正道。咱们穷的时候不能没骨气，有钱以后更不能忘本。娘，我记住了。娘，就是这里吗？小声点，别惊动别人。娘，这么多银子！这些都是咱家的。这10两是木雕最开始答应给我的，剩下的是寿星赏的，不是让咱们挥霍的。第一，先还清要钱和旧债；第二，修好屋顶，供石头读书；第三，剩下的钱留作急难。不能出去显摆。奶奶，我也不会告诉别人。500两，咱们一辈子也挣不到这么多。一个木条就赏500两，肯定还有更大的宝藏。先把这些银子弄到手，再逼他说出宝藏在哪儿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500两，全是咱们的了！烫死我了！银子怎么会烫？你是不是想独吞？看吧，没事儿。我的手，快把银子拿走！谁在柴房？又是你们半夜翻墙偷银子，还有没有王法？是他逼我来的，他说你家藏着500两，明明是你出的主意。
坏人活该！这是咋回事？她一个穷寡妇哪来的500两？这银子肯定来路不正。我们是替村里调查，调查需要半夜翻墙，需要把银子往怀里装。让他们走吧，希望这次教训能让他们改过。宽厚不是纵容，恶人不知悔改，只会把你的善良当成软弱。第二天，村中果然流言四起，有人说沈大嫂挖了别人祖坟，还有人说沈大嫂偷了福元寺的香火银。沈秋娘，今日你必须当众交代，那500两银子究竟从何而来？沈寡妇都能得500两，我凭什么不行？寿星老爷，我诚心来看您了。沈秋娘送您上山，您赏她500两，我也给您磕头，您赏我50两就行。50两要是多，30两也成。您放心，我绝不嫌少。沈秋娘不过是个穷寡妇，凭什么给她500两？我这么远爬上来，头都磕红了，您总不能让我空手回去吧？显灵了，一定是打开宝库的钥匙。我磕了这么的头，您就给我个破铜板？好啊，沈秋娘有500两，我只有一个铜板，你就是偏心。他冒死守信，从未主动向我索取。你满心贪虑，也敢与他相比？寿星亲口告诉我，沈秋娘那500两是从福元寺偷走的。这枚铜钱就是寿星给我的信物。消息越传越凶，很快便传到村长耳中。沈秋娘，3日之内，你若证明不了银子的来历，就带着孩子离开柳溪村。想干我儿媳妇，先把我这个老太婆的命拿走。她前几天还穷得揭不开锅，谁信是正路来的？若真是福元寺的香火银，咱们村也得跟着遭报应。秋娘在我沈家守寡7年，吃过多少苦，你们谁帮过她？如今她有点福气，你们倒来逼她。我们不是欺负孤儿寡母，只想看一眼银锭，查清来路。银子就在这里，但谁也不能平白污蔑我。我和马富贵夜里进他家，就是为了追回寺庙失窃的银子。追回赃物，为何不叫族老作证，偏要半夜翻墙？你若是替寺庙办事，为何把银元宝往怀里装？他还说银子全归他们。小孩子的话能信吗？这是寿星亲自给我的信物，寿星告诉我沈秋娘偷了庙里的银子。既然你说寿星显灵，那我们现在就去福元寺，当着神像把话说清楚。对，去庙里问个明白。青蓝山那么远，路上还有断崖，大家去了出了事儿谁负责？我一个女人都能走过去，你为什么不敢？别听他狡辩，他怀里还有一把金色钥匙，那就是开寺庙宝库的。不是这样的，是我嘴碎，把沈嫂子的事告诉了胡老三。后来我亲眼看见他们跟踪沈嫂子，还听见他们商量抢走木雕，夸分宝藏。你胡说！我若说一句假话，叫我以后不得好兆。还给我！嘿嘿，交出剩下的银子，不然我就毁了它。
胡老三，你真的以为老夫不记得你做过什么吗？异象出现了！还敢污蔑神嫂子，真不要脸！这铜钱也是寿星的信物，我和胡老三都是得到寿星认可的，疼死我了！大仙饶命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沈秋娘，这2人欺你、辱你、偷你银子，你想如何处置？让他们归还偷拿的东西，向我婆婆和石头道歉。以前骗过乡亲们的钱，也要靠干活慢慢偿还。你不想重罚他们？他们有错，但罪不至死。只要真心改过，就给他们一次机会。宽厚而不纵容，这才是真正的善。秋娘，是我们不该听信谣言，更不该因为你是寡妇，就随意怀疑你。事情说清楚就好。掌柜的，这是我家以前欠下的药钱，连同这次请顾郎中的费用，一文不少。秋娘，以前我说话难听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做买卖也有难处，账还清了，咱们谁也不欠谁。娘，我以后一定好好读书。读书不是为了出人头地，是为了明事理，不欺负老实人。那我以后做官，专门替穷人说话。先把字写端正，再想着做官吧。秋娘，修桥可要花不少钱。那天若不是寿香帮忙，我早被大水拦住了。以后村里人过河，不能再拿命去赌。我这辈子都没干过这么重的活儿。你少说2句吧，再偷懒，小心树根又把你吊起来。救命啊！胡老三，谢谢你救了我儿子。换成别人也会救的。受欣赏的，提醒我做人别太贪。为何不把神像修得气派些？寿星不缺金子，把庙打扫干净，给过路人一碗热水，一个歇脚的地方，比贴金更有用。嫂子，都是我嘴杂，差点害了你。知道错了，往后改就是。咱们还是一家人。几年过去，500两银子花去不少，可沈大嫂靠着勤劳经营，日子反而越来越红火。沈老太身体硬朗了，石头也长成了懂事少年。哈哈，寿星爷爷，您的脑门怎么跟我娘烙饼一样大？臭小子，不许胡说！娘，好像有人在哭。求求你们，救救我女儿！
秋娘，你真正的福报从现在才开始。大妹子，醒醒！孩子怎么了？3天没吃上一顿饱饭，又淋了一夜雨。先别问了，快把孩子抱进去。孩子是饿狠了，又受了寒，先让他暖过来，慢慢喂些热粥。你也吃。给小何，我不饿。孩子要活，你这个当娘的也得活。我叫林月娘，是松岭村人。村里断粮快1个月了，青兰山这边今年收成不算差，松岭村怎么会断粮？粮不是没有，是都在高云山的仓里。我婆婆临死前说，实在活不下去了，就拿着这块牌子来福元寺。林月娘，躲到校里就能赖账吗？这里是寺庙，有话好好说。他欠高老爷20两银子，连房带地都押了，今天要么还钱，要么按期收房收地，再去高家做工抵债。2个大男人堵着一个女人要债，很威风啊！关你什么事儿？先看欠契，去年借的是30两，怎么如今变成20两银子？借的时候说秋后还40，后来我男人摔伤，他们每个月都往上借。白纸黑字按了手印，难道还能不认？这上面后添的几行墨色都不一样。告诉高完山，明日我去松岭村，当着所有人的面把这笔账算清楚。你算得清一个人的账，算得清整个松岭村的账吗？沈嫂子，他们不是吓唬人。松岭村欠高家粮的至少还有10几户，有的人家抵了地，有的人家抵了牛，还有一家连祖屋都写进了欠契。一家算错还能说糊涂？10几家都越还越多，就不是糊涂了。越是不让人算明白的账，越得一笔一笔算清。娘，他们一开始只借30两，怎么越还越多？因为这不是借粮，是拿人的难处赚钱。穷人最怕的是这口粮永远还不完。有人已经把地给了他，还有2家连牛都被牵走了。高晚山的粮从哪里来的？去年秋收，他趁粮价低，把附近几个村的粮都收走了。那现在大家没粮，他不就想卖多贵卖多贵？明早我跟你还有我现在虽然没钱，但力气有的是。去可以，不能打架。我现在是改过自新的人。上回说这话，您还把人家桌子拍裂了。娘，寿星爷爷是不是让咱们带个斗去？不是带斗，是去看他们怎么算一斗。都别抢，一人一口。柳溪村的沈大善人果然来了。我不是善人，只是来算账。粮是我的，欠契也是他们自己按的手印儿，我没抢也没偷。高老爷，我家已经还了7担粮，怎么还欠你8担？欠账就是欠账，别在这儿装可怜。高家收粮的时候，伙计总说斗盐要堆尖，卖给我们的时候却拿木板把斗口刮得平平的。谁敢问，他们就说欠债的人没资格挑。1粒粮不值钱，可千家万户一斗一斗的少，就能堆满一座仓。想买粮可以，1斗300文。秋收时你1斗才给我们60文，那是秋收价，现在是救命价。你收粮用哪个斗？卖粮呢？自然也是这个。你要干什么？木斗看不出大小，装满再倒出来，总看得出来。他收粮用的是大斗，卖给我们用的是小斗。谁让你们拿错斗的？拿错一次叫错，年年都错叫什么？把那只大斗收起来，别再让外人碰。哎，高老爷，刚才那2个斗不是还要继续比吗？既然账要算清，东西也得留在大家眼前。斗有问题，我换就是。欠契可是真的。那就重新算，凡是用大斗收走的粮，都按大斗折回来；凡是后天的利钱，也一笔一笔说清楚。凭什么听你的？不听我的，可以去县里听官差的。我腿脚快，要不我现在就去报官。老人孩子先来，谁敢插队，我就给他少盛半勺。沈嫂子，你这些粮也不是天上掉下来的。粮放在仓里是粮，进了快饿死的人肚子里才是命。吃了你的粮，将来拿什么还？这不是借，不计利钱。等回柳溪村，我想立个义仓，以后你家有余粮时，往里添一瓢就行。高老爷说了，谁敢在松岭村私自放粮，就是坏规矩。我今天让你看看什么叫规矩。秋娘说了，不能打架。这话从你嘴里说出来，我怎么听着这么怪？
谁砸一口锅就赔全村1天的粮，这里几十双眼睛都看着，你们砸！县级设有公斗，这只上个月才重新验过尺寸。高老爷，现在还说是伙计拿错了吗？这是我们村的地，锅也是我们自己的锅，你们凭什么砸？以前我总觉得人多就该狠狠干一架，人多的时候，更得讲清楚理。我明明还了5周，这上面只记3周。我的地去年就抵了债，都是伙计记的账，我不知道。我男人摔伤那天，是你亲口说，再晚1个月，就拿我家的地抵。欠的本金，该还就还，多收的粮，多添的账也该退。按公斗把多收的粮退回去。一个一个来，先记账，再领粮，不能因为拿回自己的东西就乱了规矩。以前我只觉得拳头硬就有理，现在呢，他嘴比我拳头还硬。光今天算清的12户，就多收了40多吨粮。你若真想把生意继续做下去，就从今天开始让别人看得懂你的账。谢谢。我以为这辈子都还不完了。债能还，人不能被债吃掉。别跪我，以后谁家再遇上难处，你能搭一把手，就算还我了。这袋不是赔的，是我给周鹏的。良心终于从粮仓缝里钻出来了。松岭村还没缓过来，这袋先留给村里老人。这次我没给你银子，也没替你成恶人。有些事确实不能总靠神仙。总算没白教你。我婆婆说，这牌子是她年轻时在青兰山脚一间茶棚里得到的。那时她饿晕在路边，有人给过她1碗粥。茶棚老人把一块福源木牌掰成2半，一半挂在棚里，一半给了她，只说以后有余力也替别人留1碗热饭。那就留着，以后若有人倒在你家门口，你也给他1碗。每家不求多，丰年存一点，灾年拿出来，往后就不怕谁卡扎家的脖子卖救命粮。我这袋算今年的，你这袋里装的是粮还是空气？心意不论斤两。娘，井快干了！秋娘，不只是咱们村，附近3个村的水都快断了。水明明这么多。青兰庄去年换了新主人，听说一口气买下了上游大片山地。买下山地不等于买下整条河。好好的水全让人关起来了。青兰庄私地，闲人不许靠近。我们不是闹事，只想见庄主问问水。不用问，水是我花银子修坝蓄的。溪是从山里流下来的，怎么成了你一家的？溪从我的地上过，我修坝挖渠雇人，哪一样不要钱？那下游几百亩地就活该渴死。想要水，可以买，按桶买，按车买都行，买得多还能便宜。这条溪我爷爷那辈儿就在用，你修一道墙就要我们拿钱买。我不拦着你们从天上接雨。今天吵赢了也放不下水，先回去找清楚，这条溪过去到底怎么分。你连我们会缺水多久都不知道，就先把卖水的账本做好了。看来这坝拦住的不只是水，再断3、5天，地里的苗就救不回来了。娘，要不咱们拿家里的银子先去买水？今天买得起，明天呢？后天呢？水若成了谁家的买卖，穷人连喝一口都要看人脸色。青兰庄好心放水，1桶10文，先到先得。10文1桶，这桶还少了3成。嫌贵别买。石头，去把村里所有木桶都收起来。我家5口人，凭什么跟他3口一样？我婆婆卧床，1天擦洗也要水。规矩不是一刀切，谁家多1口急用水，大家都看得见；谁偷偷多拿，也一样看得见。但光省不行，得把本来该留下来的水找回来。井里还有一点水，先保喝水。每户每天按人口领，老人孩子多的多半桶。那田怎么办？田要想别死，得把上游的水重新放下来。
思是这水以前就不是一家独占的。这是什么意思？把碑抬回去。他们挖出了旧碑，还找到分水2个字。一块烂石头能说明什么？可三村老人若都认，事情就麻烦了。在他们找到分水石之前，先把旧渠堵死。这些像是在记每年旱季水位。几十年前的人都知道给后人留个数，咱们倒差点让一堵新墙把老规矩全堵没了。我小时候就听我爹说过，青蓝泉旱夜要3村分水。碑是几十年前的，地契是官府盖过印的，泉眼在我庄子地界，这就是我的水。地契写的是田店山林，可没写山泉归你。我不修坝，雨季的水早流光了，你们现在有水可争，还得谢谢我。坝可以修，水也可以蓄，但蓄水不能变成断别人的活路。说得轻巧，你要水就拿东西换。娘，这里还有几个字，分水石在双怀口。小时候发大水，大人总说水到双怀分3家。不是自然塌的，石头平码的太齐，是后来有人故意填过。以前每逢旱年，3个村都派人来量水口，谁也不能偷偷多开。规矩能传几10年，靠的不是石头硬，是大家都知道，谁也不能独吞。这就是老人说的分水石。先别动，等3村人都来看看。我以前偷鸡摸狗的时候，你这种脚步声隔2条街我都听得出来。抓谁啦！老爷，是我自己怕他们分水，跟你没关系。是不是你的意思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只是想替庄里省麻烦，没想到他们真守在那里。谁让你砸分水石？赌渠是赌渠，毁碑砸石就是让人抓把柄。我花了半辈子银子才把这片荒地养活，凭什么一句共用就让我全吐出去？我可以单独给柳溪村开一道口子，保你们村的田不旱。条件是从今天起，松岭村、河湾村的事你别再管。你以为我争水只是为了柳溪村？自己村能活下来还不够，你何必替别人出头？今天柳溪村为了多一口水，把另外2村推开，明天轮到别人站住上游，也一样会把柳溪村推开。人活一辈子，先顾好自己有什么错？先顾自己没错，拿别人的活路换自己好过才有错。3村要分就一起分，你的荷花晚开几天不会死，下游的庄稼再晒3天会死。秦老爷以前也穷，10年前一场水把他家田全冲了，所以他后来最怕没水没粮，什么都想攥在自己手里。他不是不知道下游难，只是觉得自己先吃过亏，就不能再吃第2次。吃过苦的人，有的更懂别人苦，有的只想把门锁得更紧。老爷，单给柳溪村放水他都不要，接下来怎么办？先看天。上游一下子涨水了。青兰庄的拔蓄了那么多水，闸开了吗？老爷，再不放水就要漫坝了。一开闸，鱼塘和河田全完了。再等等，可坝若塌了。闭嘴！晴天为没水发愁，雨一下大了又怕水太多，这老天爷也真难伺候。老天爷管不了，能管的是咱们。别明知道有危险还不准备，粮没了大家能凑，人被水卷走谁也凑不回来。行了，我替你看粮，你替自己看命。老人孩子先往高处祠堂走，壮人力带绳子锄头，跟我去上游。你留下帮奶奶点人数，一个都不能少。涨水了，都往高处走！开闸！现在全开，下游一样扛不住。先开3成，把水导进旧分水渠，3村一起泄。再舍不得你的鱼，等会儿连人都喂鱼。周伯没来，外头这么大雨，谁去找？你留下点人，王嫂认得周伯家，让他带人去找。是。奶奶，你娘在上游救一村人，咱们也不能连一个邻居都看不住。怕就坐会儿。我娘让我点人，少点一个，她再上就会以为所有人都安全了。我刚才还想让你只顾柳溪村，不管另外2村，你为什么还救我？救命的时候不能先问这个人值不值得救。这水我以后再不独占。不是给我，是把该给大家的还给大家。老爷，分水碑还立吗？立，把我的名字也刻上去。不是刻水归秦家，刻出师300，修渠共。老祖宗不是没见过大水，分3路
本来就是怕一处扛不住。花银子能修新东西，不代表旧东西就一定没用。娘，县里的明德书院来线了。娘，我能去县城参加入院试了。能进书园是好事，可县城人多嘴杂，别学坏了。奶奶，娘天天盯着我，我哪敢？娘怕有人不让我考试。怕倒不怕，只是越有人说规矩不是明面上的规矩，越得去看看他藏了什么规矩。奶奶，这个都破了，破了补，跟咱家的屋顶一样。你只管考试，我负责扛东西。要有人欺负你，我负责讲道理。你就是柳溪村来的，送信时夹在信封外的那张纸，看见了吧？那张纸是你让人夹进去的。10两银子，我保证孩子能进去。20两能进前10。读书还可以买名次？小孩子懂什么？县城里光会读书当然不够。那我们就只靠读书。别后悔。娘，要是修权真要10两打点，咱就不念了。你可以因为考不上不念，不能因为别人伸手要不该要的钱就退。以前别人挡我路，我就绕，后来发现越绕他越觉得路是他的。明天照常去考，考卷上的题你答，考卷外的题我来答。乡下来的也想进明德书院。第一场只考基础，谁敢交头接耳，立刻赶出去。我家实在拿不出10两，孩子读了6年书。回去，别挡路。我儿子去年就是差一点，今年再进不去就得回家种田了。他若真考不上，回家种田不丢人，可若本来考得上，却被人拿银子挤下去，那才不公平。公平？县城最不值钱的就是这2个字。那也得有人先把它说出来。先生，我桌下发现一张纸。谁的？继续做题。你没看答案？看见第一行就知道是什么了，我就交给先生了。那就够了。哼，有些人就是太老实，机会掉脚边都不知道捡。不该拿的东西，掉怀里也不能拿。乡下那个孩子不能留。娘，要是先生以为那只是我的呢？你第一时间交出去，旁人怎么想是旁人的事。可要是我偷偷看完再交，可能能考更高。你小时候说以后要替穷人说话，若连一场考试都想走近路，以后真有权替别人说话时，你怎么知道自己不会走第2次？今日不考背书，只考1件事。每人拿1枚，去县城里办一件你认为有用的事，日落前回来，说清楚钱花在哪里。1文钱能做什么？所以才考你们。考试的钱你就买个饼。他现在需要这个。那你回去怎么交差？照实说。里面有10两银子，拿去买几本书送给书院，山长一高兴，你就赢了。不是让你在门口等娘吗？我饿了。婶子，他每天都吃不上饭吗？这几日活少，熬过去就好。文钱只能解一顿饿，若想真的帮人，还得知道他为什么饿。我买了纸，买了香，我将铜钱留着没花。我买了一个烧饼，给了一个饿肚子的孩子。若明天还有10个饿肚子的孩子，你怎么办？我一个人买不起10个饼，但我可以问问他们为什么没饭吃，再想别的办法。这1文我没花，这10两也不是我的。有人让我用10两银子买书输送书院，说这样能得好名次。哎呦，讲道理之前，路怎么先跟你讲上了？你为什么现在才说？因为我一开始确实想过拿这10两。想过不等于做过，人心会动摇，重要的是最后往哪边走。这场考试你也还没答完，拿去，日落前做一件你认为该做的事。纸1文1张，笔可以借你。谁让你卖名额？我就是骗家长银子，书院里没人帮我。这纸和考卷的纸一样。书院用纸都一样，不足为证。不一样，我们的考卷右下角有一道压痕，这张答案纸也有。你怎么会注意到这个？我娘记账时常说，越小的地方越容易留下真东西。你娘没读过书，认得一些字，账都是后来自己学的。看来会不会读书和有没有学问不总是一回事。若只是学生自己抄题，不会连尚未发出的骨稿笔错都一模一样。这种压花只在出考卷前1天才压，要是一直由许教师保管。答案为什么会提前落到考生桌下？山长，我一时糊涂，
周铁算盘说只是帮几个孩子安心，我没想到他拿去卖钱。读书人若拿糊涂当遮羞布，比不识字更可怕。张大、张二，你不识就别装。我这是给石头一个表现机会。我以为只写几道题，改几个名次，不会伤到谁。被挤掉的那个孩子，不就是被你伤到的人吗？书院教人明理，若先生先拿道理换银子，这门就白开了。本次受影响的第一场笔试全部作废，次日另出新题重考。今日已经完成的后续考核记录保留。怕孩子吃亏的心谁都有，可若人人都怕吃亏，就先塞银子，最后最吃亏的还是没银子的人。柳溪村石头第7。你的卷子不是第1，也知道不该拿的答案不能拿。读书先学做人，进来吧。以前向你乡下来的是我不对，你最后也没拿那10两。我只是不想输得太难看。你真是从30鲁外的村里来的？听说你娘还抓过卖假账的粮商，我娘没抓人，她只是喜欢把账算清楚。那以后谁借石头钱，可千万别记错一文。你奶奶是不是怕书院不给你饭吃？她觉得全天下的孩子离家，第一件事都是会饿。我不识几个字，也知道这张纸比银锭还好看。奶奶，我以后每个月都回去看你。到了书院，不许因为自己考进来了，就瞧不起没考进来的。记住了。给你的。这么多，念书费脑子，饿了啃。娘，我都会自己补衣服了。会最好，不会的时候也别怕问人。县城里比村里大，聪明人多，坏心眼也可能更绕。别因为别人穿得好，说得像，就觉得他说的一定对。今日最后20盒，吃一丸，精神100倍。什么药敢说能治百病？你把这个百寿丸了！先把人抬到阴凉处，老人自己身子弱，跟我们百寿丸没关系。这药味不对，哪里不对？真正的药材里不该有这么重的香粉味。少在这里坏我们生意！近来县里不少人抢着买这百寿丸，尤其是老人，价钱一天比一天贵。我前几天还听王嫂说，村里也有人想买。下一批要涨价了，今日不买，明日多加500文。老人年纪大，什么原因还没查清？诸位莫听风就是雨，那就让我看看你们用的药材。祖传配方，外人不能看。不让人看方可以，可你卖给谁都说能治百病，总得让人知道这话凭什么？多少钱？2两银子一盒，贵是贵，可人家说越早吃越好。药是治病的，不是越贵越灵。可隔壁村赵老太吃了1丸，当天就能下地了。里头不是全没药材，但好东西少，香料倒重得很。若只是骗钱还罢了，最怕有人把它当救命药，耽误真正该看的病。那就得让乡亲们知道，它不是仙丹。要真不敢吃，就退了吧。2两银子退不了怎么办？已经花出去的钱叫心疼，不能因为心疼就逼自己把不放心的东西吃下去。以前我总笑别人贪便宜，这回我是怕自己花亏了。人最容易被自己已经付出去的东西拴住，先把药放着，查清楚再说。可我表叔吃了，确实觉得有劲儿，药真没用，人家百寿堂能开那么大。沈大嫂没吃过我们的药就说药不好，是不是管得太宽了？我没说所有人吃了都会出事，我只说包治百病这4个字不该随便写。谁敢当众试1颗？今天免费。身上没病，为什么吃药？怕什么？百寿丸是补药，是药就有适不适合，哪有见人就吃的道理？听说柳溪村有人说我百寿堂卖假药，我特地来听听是谁。我腿疼了10几年，吃什么都没好，人家说这药灵，我就想试试。你是想治腿疼，还是想买个什么都能治的安心？大家不是傻，是疼久了，谁说有希望都想抓一下。所以越是卖希望的人，越不能把话说得没边。我百寿堂在县城开了10几年，若药有问题，早关门了。谁吃了我的药真出了问题，我赔10两。人命不是赔10两就能算的。那你有证据证明我的药害人吗？没有证据，就别当别人求个好身体。真不舒服就找顾郎中，别拿自己试。2两银子都花了，扔了又心疼。银子扔了还能挣，身子可不能拿来赌。明天再做50盒，心下人认香不认药，多放点香料。都是沈秋娘坏的事儿。要不要明天把价再降一点？越有人说不好，越不能降，降了他们反而觉得心虚。明天再涨200文，就说药材快断了。可那些陈料真要再做50盒，只要吃不死人，谁能说它没用？
我不是让你别干以前翻墙的事儿了吗？我没进去，我就蹲墙外听，袋子是他们扔出来的。哎，这哪是药，香得我脑仁疼。百寿堂最近确实买了很多这种香粉，比胭脂铺买的还多。药铺为什么买这么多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他们买的都是最便宜、味儿最冲的那种。不是说1天1颗吗？1颗有劲儿，2颗不是更有劲儿？哎呀，白天墙外的人是我看到的，我没敢出声。最近做药用的好料越来越少，老板让我们把旧料磨细，再靠香粉盖味。你为什么告诉我？我爹也吃了2盒，我现在不敢让他再吃。你肯说出来，就先别回药棚了。先停下百寿丸，别再乱吃东西，让老人安静歇着。是不是这药害的？但他本来就身子虚，绝不该随便加量。想让所有人相信，就得查清他到底怎么做出来的。盒子上写的清清楚楚，1日1丸，他自己吃2丸，关我什么事？可你说他吃了只有好处没有坏处，做生意说句吉利话也犯法。你放心，我不会靠吵赢你，我会把你的药从哪儿来、怎么做查清楚。那2盒还能退吗？命都差点搭进去，你还想那点银子？就是因为穷才舍不得。这也是他们敢把药卖这么贵的原因。越贵，买的人越舍不得承认自己可能买错。放心，这钱该谁退，咱们找谁退。把所有药盒都留下，也跟算账一样，不能只挑对自己有利的那一页。吃了多少，什么时候吃，都得记清。这些卖去哪儿？做香包熏屋子，反正不能给人吃。那为什么袋子上写着百寿堂？严老板说这些拿去做外敷香料，我才卖的。要知道做药丸，我绝不敢。好药卖好价，坏药也卖好价，他是一点不浪费。这不是会过日子，这是拿别人的身子省自己的本钱。跑什么？留下讲道理。这些碎料原本只能熏仓做香囊，严老板出价别人高，我还以为他有别的用处。药材放久，受潮性状都会变，至少不能混在一起磨碎，就当成一种百寿丸卖给所有人。你若怕得罪百寿堂，就想想哪天吃药的人可能是你自己家人。你只要说顾郎中和沈秋娘不懂制药，这50两就是你的。你开一辈子小药铺能挣几个50两？我以前为了几包药钱，确实对穷人说过南雄话，可我卖的是药，不是命。严世昌行贿收买我，让我帮他瞒下药材的事。有这些还不够，最好能找到他们制丸时的东西。胡老三已经盯着药棚了，他不会又翻墙吧？咱真不进去？不进。秋娘说抓贼也不能自己先做贼。以前你家欠药钱时，我天天怕收不回来，所以一句好话都不肯多说。那时候你也没卖假药。人总能给自己找理由。严世昌今天若给我50两，我收了，明天我也会说反正药不是我做的。有些钱一旦拿了，后头就得一直替他说谎。别动！这些都是别人栽赃。好药坏药要有懂行的人验，不能靠一句百病都治骗大家。我供你吃住，你反过来咬我。您供我吃住是让我学做药，不是学怎么把坏东西说成好东西。你刚才不是说药绝对没问题吗？现在东西都封了，你跑什么？我只是回店取账。账不用你取，我们一起去。百寿堂停卖百寿丸，已售出的按账退钱。制丸间先行查封，严世昌与涉事伙计留在县衙候查，废料制药一事继续追办。你砸了我的招牌，对你有什么没有好处？我只是怕下一个倒下的人是我娘，是王嫂，是任何一个信了你的人。你这招牌不太会做生意，少挣点儿，总比晚上睡不着强。我这辈子第一次觉得没吃到也是件好事。以后谁再跟我说1丸治百病，我先让他自己把1盒都吃了，也别让人乱吃。留着，以后看见说的太满的东西，先想想这个盒子，让村里把每一笔腿款也记在公账上。钱都拿回来了，还记什么？今天记下来，往后再有人拿谁都吃过当招牌，大家至少知道这一次究竟有多少人买，多少人退。一仓存粮，这里就存一点常用药钱，谁家真遇上急难，先看人，账慢慢算。最后一条最重要，我以后卖鸡蛋也不能说吃了长命百岁。你要敢这么说，我先把牌摘了。不是见着陌生药就说坏，也不是谁吹得响就说好，先问先查再决定。我负责提醒大家，嘴快嘴也能干点正事。石头，今天不是书院上课吗？娘，山长让我立刻把这个交给你。
我们把节册上的3村领粮记录抄下来了，连印记也用薄纸拓了一份。要的账刚查清，又来一笔粮账。娘，这里写着200账，下面还有村长的印。明天先回村，不猜粮去哪儿了，先把这个印是真是假弄清楚。600吨，咱们连6吨都没见着。这里写着柳溪村200吨，松岭村200吨，河湾墩200吨，下面都有印记。印是假的，粮也没来，那600吨去哪儿了？账榜节册上写着，这批粮1个月前就从南仓发出。那就从粮离开南仓之后查。这是前几天县城粮贩卖给我的，袋上好像有官仓的旧印。这枚印从我接任村长起就没换过，右下角那道缺口是3年前摔出来的。假的印没有这个缺口。领粮那天，村长正在河湾村修分水局，3村几10个人都见过。有人不只是偷粮，还想把偷粮的名声扣到咱们头上。从现在起，咱们说的每一句这是假的，都得有东西撑着，不能因为咱们觉得自己有理，就学别人只靠一张嘴。账上有印，有手印，粮就是领了。这印是假的。你说假就假，也可能是你们领了粮，又回来喊没领。那这官仓麻袋为什么会出现在粮市？旧麻袋流出去有什么稀奇？看够了就走，县衙不是你翻账的地方。娘，我看到出库单了，粮从南仓出来后都写着先送东平码头。东平码头早荒了2年，送粮去那儿干什么？去看看就知道了。那天确实来了10几辆车，说是县里改了地方，让我们把粮全装上。带车的人是谁？姓郑的粮商派的车，但手里拿着县衙盖印的转运单。车牌还记得吗？当日装粮时，有人特意要求把原本写着3村名字的木签全部拆掉。拆下的签去了哪里？这可不是2年前留下的，昨晚还有车走。那不是高安山的人吗？你们鬼鬼祟祟躲这里干什么？你的车为什么来东平码头？我从这里买粮，最近有个叫郑丰年的粮商，价钱比市面低2成。粮袋上有没有官仓印？我贪钱，但赈灾粮我不碰。那就帮我弄清这批粮是谁卖给你的。我摊过价，也用过不公平的斗，但这次确实不知道是赈粮。这么便宜，你没怀疑？怀疑过，但人一见便宜，就容先替自己找理由。真要查，我给你作证。肯承认自己当时贪了便宜，比硬说自己什么都不知道强。下一批我全要，但我要知道来路稳不稳，别买完让官差找上门。放心，县里有人把账做得比墙还厚，粮一出仓就成了我的。谁有这么大本事？曹典义。谁在后面？我来偷你家鸡的。不是说不干偷鸡摸狗的事儿了吗？我又没真偷鸡，我这叫舍身讲道理。一个村妇查粮斗查药，现在连县里的账都敢碰，再不动手，码头仓房就保不住了。先把村长扣住，只要把私吞赈粮的罪名推到3村自己身上，他说什么想替自己人开脱。以前被人追是因为偷东西，这回什么都没拿还被追，心里怎么反而舒坦？因为这回你知道自己为什么跑。3村赈粮有村印为证，如今粮不见了，最该查的是你这个村长。要问可以，先把真假2个印一起交给县令看。县令大人外出查河工，没空管你们这些刁民。这里写着各村不得委托商户代领，违者不予入账。可县衙账里偏偏多了一张商户转运单。有人以为乡下人看不到县告，便敢在2本账之间做2套说法。拿去，读书不是只为答卷，这一次你们查的才是真正的题。娘，书院找到县告抄本了。赈粮必须由3村村长本人到南仓领，不能经商户转运。也就是说，账里那张东平码头转运单本来就不该有。把它收好，村长被扣住，他们下一步一定会想办法毁掉别的证据。那个女人已经摸到码头了，剩下的账今晚全部烧掉。仓里的粮呢？也不能留。他们要烧粮，那还等什么？先叫人，光咱们3个拦不住。胡老三，粮能救多少救多少，人先出来！粮袋太多搬不完，这箱账绝不能再让他们烧了。他们要是早点烧，咱是不是就什么都查不到了？这3笔就是卖给我的，数目日期都对。
以前我做坏事，总觉得把东西藏了就没人知道，后来才明白，做过的事不只留在一张纸上，还留在人嘴里、车印里、银子里。所以明天一早，把能说话的人和能说话的东西一起带去县衙。600担赈粮，先虚血3村领走，再转到东平码头，以低价卖给粮商，所得银两你们2人分账。我从郑方年手里买过3匹，这上面有他的手印儿。你一个普通村妇，为何敢追这笔账追到县城？因为账上写的是3村人的粮，真让他们背了这个名，往后再遇灾，谁还信他们？赈粮本是让百姓过难关，你却把难关变成自己发财的道路。假印之事查清后，县里会领粮物重做，不能让3村背这笔假账。娘，原来把名字洗清，比把粮追回来还难。追回的粮先发3村，原定600担有多少缺额，由县仓先补足，之后再从赃银里追讨。娘，后山裂开了一条大缝，几棵树都往下歪了，不是河水。老人孩子先上高地，能扛东西的跟我清路。都搬，全搬到高地，真来不及就先分给各家背着走。这些可是攒了好几年，粮是给人活命的，不是给仓房陪葬的。娘，咱家怎么办？人都在家就还在，走。这赈粮刚追回来，还没进嘴又要搬，能搬说明还在，真让你买了，你想搬都没得搬。天黑路滑，看不清的人就抓着绳走，别一个人落下。沈嫂子，松岭村来还你1碗粥。青兰庄来还你1条命。这些不是卖的，先给受灾的人。你家房子没了，怎么感觉家里人反而更多了？我怎么觉得自从认识沈嫂子就没干过轻活？你以前干的轻活都见不得人。500两花的差不多了吧？早就不再数了。那你现在知道真正的福报是什么了吗？以前只觉得这句话像谜，现在再看，倒像早就写明白了。以前咱家漏雨时，秋娘一个人爬屋顶补瓦，如今屋子塌了，反倒几10个人来搭手。娘，这是不是纸条上说的真正福报？沈大嫂，讨碗水喝。水不要钱，想喝多少都有。当年你送我上山，是为了10两银子，后来不是了。后来你建义仓、修水渠、查假药、追赈粮，也不是为了银子。我只是吃过没人帮的苦，所以看不得别人也走那条。这就是你的福报。好好读书，别光记着做官。我先学会做人。这话我也刚学会没几年。你学的比石头慢多了。以后还会再见吗？人间有难处，就会有人伸手。有伸手的人，老夫在不在，又有什么分别？轻点儿，你快把我的脑门擦掉了。善缘不是一家的福，也不是一辈子的福。有人肯把手伸出去，故事就不会断。